朋友们，给你们推荐一款游戏，但抛开看看这手牌，还算不错，先出一个北风，疾风被上家杠，问题不大，白板飞牌碰一下，再打掉一个东风，起飞，又到手一个飞牌，一个红中，这就停牌了，听得还不错，上家点炮，咱们轻松拿下这一局，来跟抛开，三分钟一场赢得更好。